冰箱啊最容易滋生细菌了，还会有异味儿。今天呢，我就来教你最完整的冰箱的清洁方法。首先啊，冰箱的封条是最容易发霉了。你呢，可以用这样的纸巾蘸上白醋、小苏打，裹上这样的卡片或者是筷子，把封条边角彻底的清洁干净。冷藏区的隔板呢，都要取下来，用洗洁精或者是白醋擦拭。别忘了，这个排水口一定不能堵住哦。擦干呢，再将它们放回去。如果有异味的话呢，然后放点柚子啊，或者橘子，或者橙子皮，或者是呢，准备点茶叶放进去就可以了，异味全都会没有。如果你家的冰箱还是那种老款，那冷冻区就需要除霜了。首先呢，给冰箱断电，取出抽屉，下面呢放上抹布吸水。现在呢是夏天，你直接打开门等它化就行，或者是呢放盆热水，可以加速除霜。接下去呢是清洗这个消毒抽屉，晾干，等冰化完，箱体的水擦干，就可以把食品装进去了，插电搞定。